山的家传第7代中医全科医师啊，应一个粉丝朋友，也是我的病人的要求呢，也不是应他的要求啊，是因为他带他家孩子找我看病，然后呢，他问他家那个孩子的病机的时候，我说那我改天录个视频给你讲讲吧，因为这个它比较有代表性，我说你关注着我的自媒体就行了。今天呢，我就给大家讲一下啊，就像题目里面所讲的，一个小孩啊，儿童。他总是容易感冒、发烧、咳嗽，总是容易扁桃体发炎，特别容易上火啊，是怎么回事？我给大家来讲一下。我们来先树立一个模型，一个小孩，不管是大人还是小孩，体内都有燃烧的火，因为没有这股火的话，没有产生热量的话，那这个人就没有了，对不对？是吧？这个能理解吧？每个人体内都有一个小火炉子，但是偏偏有些小孩子，或者因为先天的问题，从娘胎里带的，或者因为后天喂养的问题，他这个内火特别旺，他这个炉子啊，本来说这个炉子它应该一个小小的火，然后温煦人体就可以了，维持人的生命活动。但是有的人他体内的这个火特别旺，我在讲自汗的时候说过，汗是人体特别重要的散热的方式，对不对？就像这个是一样的。那你体内的有很多的火，这个时候这个孩子他就一定会多汗。容易流汗，流汗比较多啊，流汗比较多。然后呢，他为什么又特别容易感冒呢？很简单呀，他平时总是在流汗，对吧？总是在流汗，类似于形成表虚一样的这么一个结果。你比如说现在夏天，他本身就容易流汗，跟着妈妈去商场，一进商场，你们也知道，商场里边那个空调特别凉，20多岁打个哆嗦，啪，表闭了。像不像《伤寒》里面讲的麻黄汤的症，表闭了，表闭了之后，体内那个火还在呀，它还在燃烧呀，所以很快这个孩子就开始出现高烧的症状了。和其他的孩子相比，它有什么区别呀？同样的都是表闭，这熊熊燃烧的这个小孩子呢，他里面的火哗就起来了，起来之后他就会高烧，很容易就会开始咳嗽，肺热起来了吗？就开始咳嗽吗？吐黄痰，对不对？然后他攻什么呀？攻这个嗓子，攻到扁桃体，开始扁桃体发炎，对吧？这种有一个算一个，经常容易扁桃体发炎的，基本上都是这种模型的孩子。那种平时不是内热不是特别严重的孩子呢，他体内的火，他虽然也表闭了，但是体内的火比较小啊，他需要累积一段时间之后才会开始什么呀？高烧。所以那种孩子特别容易啪就高烧，这种孩子一般是低烧慢慢开始烧起来，随着这个热越积越多，开始形成高烧。然后那种孩子特别容易啪一下就开始咳嗽，开始扁桃体发炎，走扁桃体。这种孩子一般就不会那么快，他一般会有一个过程，慢慢的烧起来，然后慢慢的扁桃体才开始出问题，甚至有的孩子的扁桃体根本就没有问题，不会出问题。这就是体质的问题，两种体质对孩子的影响，所以你从他这个表现就能看出来，像那种熊熊燃烧的火的那种孩子，那种模型的孩子呢，他平时一定会有怕热的表现的，比如夏天特别爱空调，特别爱吃冷饮，特别爱喝凉的，对吧？甚至说冬天的时候，他特别爱脱了衣服，不爱穿衣服，然后还趴瓷砖上的，这都是内火的表现。所以你看，他内火很严重，按理说应该很怕热，但是呢，他表闭之后呢，他这个内火积的又特别快，又很容易出现这些问题，所以在治疗的时候就要以他的清内热为主啊，就要以清内热为主，这是治疗原则啊，大的治疗原则也是第一原则，其他呢就要看有没有脾虚啊，其他的问题啊，再分析一下啊，因为它一般都是有一个主病机加上几个次要的病机结合到一块儿啊，才会有这个问题的啊。好了，今天这个问题呢，这个我就给大家解释到这儿啊，也是回答我的病人，也是各位爸爸妈妈呢，也希望能够对你们呢有一些帮助啊。那也是给你们提个建议，在喂养孩子的时候，蛋白质的摄入一定要适量，小孩子不要吃辣椒。在你是孕妇的时候，就尽量不要吃太多辛辣的东西，容易把这个热毒从娘胎带到孩子身上，这是第一点啊。
这种孩子一般内热重，而且特别容易起皮肤病、起疹子、起湿疹，知道吧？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呢，就是生出来之后，哺乳期的时候也不行啊，因为你吃的辣椒的东西，它会通过奶带给孩子呀，孩子也会容易上火。第三个，孩子开始吃辅食，尤其是再大一些开始独立吃饭之后，那尽量也不要吃辛辣的，蛋白质的东西一定要摄入，一定要特别控制一下，不要吃太多。吃太多的话，它一定会燃烧掉的，对吧？而且我们人体对蛋白质的需求它是有一定量的，吃太多也没有什么好处，它要给你代谢掉啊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不要吃零食，尽量少吃零食，尽量不吃，控制一下，因为零食吃的太多的话也会有这个问题啊。改天我给大家讲一下我见过的一个吃零食吃多了之后啊，吃这种垃圾食品吃多了之后产生的问题，哪天我给大家有时间的时候给大家讲一下。好了，这个以上呢就是对各位的父母的这个告诫啊，告诫。这个视频呢就到这儿，谢谢大家。